重要？重要，反正我们每一天在日常生活就是会碰到很多事情，我很会生气，脾气不好啊，就会赶快想到啊，今天上人讲什么，就是说我天天要学法就是这样，就是经常上人讲的，我比较深的我经常都会听不懂，但是听不懂我们还是要继续的听，你听久了就懂了啊，到后来就会体会到说人是不能一直生气的啊，做什么事情也不要太急。众生啊，众生，你有你的习气，伊有伊的习气，我也有我的习气。个人的习气见解无同，你有你的心灵世界，伊也有伊的心灵世界，也我也是同款，真多代志啦。每一个人呢，就是无同的看法，所以看法相违背，啊，就愈来愈造成啊，互相的不调和，那就互相争端，这种总是。就是众生的苦，一定的争端造作啦。现在叫做作势，作势就是各个见解不相同，各个有所争端，各个的有所贪恋追求。伊的方向，所以完全散掉去，这就是现在人生的混乱，这么这么大的混乱啊，就是出自每一个人的观点、信念，这都是拢总没啦。人若拢总迷啦，那就是定境啊，都会真乱。涂沙粉啊，那少数也会用的；涂沙粉啊，那大多数起来砰砰应啊，那就是浊气正重咯。咱静静来思量。来思考，啊，来想看卖咧，这种的俗气，都是啊，人人拢有一点啊，一点啊，人做的累积啦，就是变成了妄无妄善无啦，妄言善无，俗气，就是安尼讲真重。啊，这就是咱久迷定境啦！你迷，我也迷，人人通通拢在迷，在迷茫、无明中，啊，就是攀岩在这个境界，安怎那会迷呢？就是周围的环境，把咱引出去。引出了咱的真正，就是贪嗔痴慢疑，就安尼直直演出去了。心念想入非非，我爱这个较济，所以不断去贪求啦。应无厌足，这种希望之念，
造成真多呢无明，造成了真多烦恼啊！这拢总是执着我，事业托真大，也就是给大家人有代志做。啊，我是咧帮助人呢，颠倒啊，托大事业吧，惹来是非业力，孝顺天地呢，资源愈来愈多，就是安尼呢，不断贪念、贪无厌足，迷了家己的自信心，所以这一迷落去的心念，那就是失智啦、无智。咱的智慧呢，人人本来具有哦，是依佛懂哦，但是咱已经为了贪欲迷失，迷失了咱的心啊，所以觉醒啊，受无明蒙蔽掉去，就亲像灯光啦，已经衰退。安怎会衰退呢？面顶卡着就是无明，就是顶固，卡着真侪蒙。所以，咱内心的光明啦，已经透不出去啦。所以外面看起来更光明减弱啦，一直一直迷弱，一直迷啦，迷弱去啊，好像这个光明一直无去咯。这就是无底。咱若无光啦，外面的境界是黑暗，因为呢无明动前。在无明的顶境啦，愈来愈高啊，无智慧，那就会错乱啦。以前我做小工，做打拼，一直赚钱赚钱，赚到有一天哦，我就是跌倒，脚断去。伫厝的后看咱家的电视台，体会讲人生做无常的，啊，你一直赚一直赚啊，赚到尾啊你。有啥物通我赚到？了后我就是讲，脚好吼，我就辛苦就怎啊投入自己啊，就投入环保啊。带动咱山顶的厝边仔吼，啊，大家来甲咱这资源都捡起来再利用。我感觉讲心里面很富有。我可以用道去咋？上人话我拢听得拢记得。上人的话讲，就是咱无做福，啊，咱的迄个福吼。红红的那个水呢满掉，啊，所以讲虽然是金黄豆真济去嘛，个我慧命不能倒，我坚持这一念心，就是讲咱爱上人，讲咱爱多造福，所以咱应该爱在，咱爱好好用心啦，找回来咱的真如，啊，这个真如呢？都要用内在心功去找，找出了道理，咱的真如呢，就现前啦。其实真如并无离开咱，咱爱甲体力找回来，自然的，咱的真如就发现啦。所以咱家己呢，也真知影。要安怎样，把咱的善念、好念，永远专心保持，这是利益自己，同时呢，也是利益人群。咱若会当安尼啦，希望之念自然就会当消灭，这就是利国无疆。各位，
真正咱爱相信啦，分析了解，体理了解啦，当然呢，咱的心理更清楚，自然啦，咱的心无染着，但是呢，咱的慧光啦，智慧的光明啦，就愈来愈透彻，透视了呢，这体理天地万物啊，伊的真理，咱愈来愈透彻，这呢爱看大家啦，爱用心，时时多用心啊。